大家好期待，因为金马奖就在今天就要登场，而这一次呢，特别的星光熠熠哦，也很受瞩目的这个2020中秦祥林即将要见到旧爱林青霞，两个人是否会有互动呢？备受瞩目。秦祥林对于要见到昔日情人林青霞，他强调很佩服他现在文笔这么好，问他当年呢有没有写过情书给他，秦祥林说不能留下痕迹啊。那么虽然两人颁奖的时间错开，但是荧幕下的无缘恋人再度出现同个场合，真的是难能可贵。